景之，你让我查的沈燕的资料我发给你了。沈燕常年在国外，目前能查到的资料有限，只是她似乎和 JS 有点关系。JS？ 那个权势滔天、黑白两道通吃的神秘家族 JS？ 沈燕居然和他们有关。景之，你要小心一点。沈燕这次回国绝对没有这么简单。她母亲当年被逼得跳楼自杀，说不定她这次回来……无妨，刀要锋利些才好用。啊！哦，沈家规矩多，沈云城更不是什么省油的灯。你和他订婚，难道你要把自己一辈子都困在这个牢笼中啊？或许这就是我的命吧。景之，走，我们去跳舞。啊！这都什么时候还有心情跳舞？放手！帅哥，是你啊？你在这个酒吧上班啊？你记得我？我是记得，长那么帅，我怎么能不记得？这些够吗？什么？沈家规矩多，沈云城更不是什么省油的灯。你和他订婚，难道你要把自己一辈子都困在这个牢笼中啊？嫁入沈家就是你的命。既然嫁入沈家是我的命，那今夜就让我再任性一次，做回许玉欢吧。我说，这些睡得够不够？She fails in every time. She can't calm down. She loves to beat it. 徐景之，你居然敢夜不归宿！你现在在哪儿？还不赶紧滚回来！知道了，我现在回去。Shut your mouth for a minute. Eyes red tight, chest lips that won't quit it. I'm sick to death of this business. Who are you to tell me I'm finished? You with the best now. You fucking with the best now. You fucking with the. You fucking with the best now. Shut 不说一声就走啊？起来，人还没下床呢，就不认账了？我记得我付过钱了，怎么不够？够，都够包养我了。姐姐啊，我很乖的，要不要去包养我？
你乖乖的，等我长大了我就娶你，这样就再没有人敢欺负你了。There's a bright side to every wrong thing if you're looking at me through the right eye. 技术不错， Darkness in 我 my 很满 name, 意。 don't you wanna come and play 下次 on 再 the 约。 cool side? This could be perfection, a venom dripping in your mouth, singing. 去查清楚这个手链主人现在的住址。知道回来，跪下！你是许家的大小姐，是京城的名门贵女，是即将要成为沈少夫人的人。平时任性也就罢了，居然敢夜不归宿！我是这么教你的吗？你现在翅膀硬了，连我的话都不听了是吗？你说话呀！你就是想用这样来反抗我吗？妈，我是人，不是你手中的提线木偶。我已经听你的答应跟沈运成订婚了，你到底要我怎么样你才能满意呀？简直，妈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好呀！啊，为什么就是不懂爸爸的苦心呢？我为什么就不能乖乖听话？你说呀！妈，我不是景之，我是妈为你做了这么多，天才钢琴家，梨园贵女，京城贵妇圈最希望拥有的儿媳妇儿，你是妈妈最得意的作品，这一切都是我给你的，你要听话。景之，你要乖，要听话，不然妈妈会妈，你别这样，我知道错了，妈。景之，我的宝贝，你是妈妈的骄傲，你会永远听妈妈话的，对不对？啊？景之最听话了，景之会和沈云成快快订婚的。许景之是妈妈最骄傲的女儿，她不可以死，死的人是许一环。从今天起，你就是许景之，这明白了吗？
真能装啊！昨晚刚和娱乐圈当红小花柳白苏翻云覆雨，今儿就跟没事人一样订婚。这沈家从上到下没一个好东西。哥，你为什么非要回来？沈氏是我母亲留给我的，我必须要拿回来。对了，叫你收购沈氏的股份，办得怎么样了？燕哥，我办事你还不放心啊？已经用 JS 注资的名义入驻董事会了，并且沈董也对我们放下了戒备心，这很快沈氏就要易主了。很好。就是徐景之那个倒霉蛋，恐怕不知道自己的未婚夫马上就要一无所有了。对了，昨天晚上让你查的手店的主人住址查到了吗？江总，我们查到了。好，我知道了。燕哥，你让我找的人找到了。人在哪？就在这个酒店里。哥，你看，那就是徐景之。这身材，这气质，怎么就偏偏嫁给沈云城那个渣男啊？只不过是豪门用来联姻的工具罢了。怎么是他啊？云城，以后景之就交给你了。伯母放心，景之能嫁给我是我最大的荣幸，今后我定不会让她受一丝的委屈。哥，你手上的伤还没处理。是他，他怎么会在这里？沈燕，这位是你大嫂锦之。锦之，这位是我二弟沈燕。大嫂。大嫂，很高兴认识你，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景之，你们之前认识？听闻沈二少常年在国外，我们怎么可能认识呢？怕是沈二少认错人了吧？大嫂说的没错，我的确认错人了。不过我的手受伤了，能不能劳烦大嫂帮我包扎一下？沈燕，你太美。无妨，以后都是一家人了。嫂嫂帮小叔子包扎一下，也是理所应当。你说对吧，沈二少？那就劳烦大嫂了。听说许小姐9岁便举办个人独奏会，12岁考入顶级音乐学院，16岁成为爱乐乐团钢琴首席。不知道是否有幸听见许小姐的琴声呢？今日是订婚宴，怕不太合适吧？许小姐的意思是，在场的诸位不配听到你的琴声吗？
锦之，我从未听过你弹琴，今天是我们的订婚宴，不如就为我弹一曲，怎么样？不是，锦之，你不是最喜欢钢琴了吗？去呀！这么简单的曲子都学不会，你姐姐是钢琴天才，你为什么不能跟她一样优秀？啊！给我好好练，学不会不许出来！妈！钢琴一个人弹有什么意思？我跟你一起。什么？温柔贤惠、循规蹈矩的许小姐，没想到也会去酒吧找男人。彼此，我也没想到堂堂沈家二少主，平时喜欢在夜店兼职当男模。看来许小姐对我那天晚上印象深刻，不如跟我大哥解除婚约，嫁给我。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许小姐真是优秀啊，不仅性子乖巧听话，还如此有才华，当真是豪门世家第一贵女啊！年纪轻轻，钢琴就有这么高的水平，许夫人果然教育有方啊！各位过誉了，我们锦之呀，从小就乖巧听话又努力。别装了，他们看不见。真的看不到？我们锦之温婉娴静，云城温柔谦逊，两个人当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呢。他们结婚后，锦之定能当好这沈家的主母。沈云城不是什么好东西，他阅女无数，早就已经脏了。可我就不一样了，我很干净，只和姐姐一个人睡过。你说的对。什么？是你说的他们看不见。你说的对，我的确对你记忆深刻，念念不忘。不如你再选一个。我们简直冰清玉洁，没有谈过恋爱，也从来不会在外面乱搞，每天晚上9点准时回家。这琴声怎么乱了？这堂堂天才钢琴家的琴声就是这样的水平啊！没谈过恋爱，也没在外面乱搞。
那我们这样算什么？算偷情。跟沈云城解除婚约，嫁给我，我让你睡个够。做梦！你在玩我？别那么生气嘛，弟弟，你不是也很享受吗？徐锦之，哎呀，这琴声尖锐刺耳不成曲，这许小姐的水平跟初学者差不多呀！你闭嘴！我又没说错，什么世家闺女，徒有其表罢了。不如我们一起去看看吧。妈，云晨，你们怎么进来了？许小姐这断断续续的琴声，真是让我们丢尽了脸。你闭嘴！锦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钢琴坏了，沈二少在修。坏了？这么巧？怎么许小姐一弹钢琴就坏了呢？沈二少，这钢琴真的坏了？可能是琴键老化所致，我已经叫人来修了。那你嘴上的伤是怎么回事啊？这个想要这个怎么样？今天可能是哪只小野猫咬的吧。二弟，今天是我的订婚宴，这里不是你烈焰的场所，收起你那副风流的样子，免得丢了沈家的脸。云晨，我有点累了，想先回去休息。好，我先送你回去休息。钢琴根本就没坏，沈燕和徐锦之在说谎。喂，云城，我有件很重要的事跟你说。好的，我马上过来处理。锦之，公司有急事需要我马上过去处理，就不能送你回去了。工作要紧。你果然和传闻中一样温柔识大体。我们才刚订婚，你对我还不了解，以后我们有的是时间相处。那我先走了，你早点休息。
언제쯤엔 날 알아볼까 수많은 날들을 차가운 네 곁에 맴돌다 You keep calling me a psycho 那前后风格怎么会变化这么大呢？ Think you might be right though You make me a psycho 没想到堂堂沈家二少居然那么热衷偷情的戏码。 I made the perfect you in my head Cause physically you are the blueprint 这旗袍太隐，我帮你脱了。沈二少还真该跟蓝叶的男模好好学学勾引人的手段。徐锦之，你这个女人！姐姐今晚还有事，就不陪你玩了。就这么走了？姐姐向来只负责点火，不负责灭火。燕哥，我看到沈云城在蓝叶和柳白苏那个女人搂抱在一起，这事儿要不要告诉许小姐？沈云城不是什么好货色，跟他解除婚约。如果你需要一个未婚夫，我也是沈家的。你说别人都是下等货色，那你沈燕是什么货色啊？我自然是觊觎你的上等货色。沈云晨他温柔端方，谦逊有礼，最重要的是洁身自好，比不得你沈二少风流成性，处处留情。你要是不信，我现在就带你亲自去看看。换上，跟我走。云长，钢琴根本就没坏，是沈燕和徐锦之在说谎。你说他们两个不会有一腿吧？我说你就是想多了。她徐锦之是豪门第一贵女，以她的家世，怎么会看上沈燕那个废物？是吗？现在沈家需要一个主母，而我呢，又需要一个乖巧懂事的妻子，来装点门面。但徐锦之就是最好的选择。来，继续喝。锦之，沈云城是妈妈为你精挑细选的联姻对象，他洁身自好，谦逊有礼，你有什么不满意的啊？锦之，你要乖，要听话，妈妈不会害你的。什么为我好，都是假的，都是假的。别看，妈，别看。徐锦之，别看。你像只黑色蝴蝶，飞舞翩翩，降落在身边。你画着黑色眼线，踮着脚尖，香味很特别。
掉落身上鳞片，换作素颜，说已经改变，一个转身却又飞回你的世界。You're my reason, baby. Set me on fire, tear me apart. Loving you is like I'm dancing with the devil in the dark. Salvation, babe, trust me this time. 特意带我去捉奸，到底什么目的？你，姐姐可以把我当成男模、玩物、工具，只要你答应跟沈云城解除婚约，靠近我。谁会相信堂堂沈家二少爷居然心甘情愿当个玩物？姐姐，别犹豫，过来，来玩我。Got me looking so crazy right now. No love got me looking so crazy right now. Got me looking so crazy, save me right now. 如你所愿。So crazy in love, got me looking got crazy in love. 粗鲁。把许家地址给我。徐锦之，跪下！订婚当晚夜不归宿，你跟谁学的？你知不知道，这件事情一旦传出去，你这么多年积攒的好名声就全完了。那又如何？你这是什么态度？你知不知道，为了你这个世家第一贵人的名声，这些年我费了多少心思？所以呢，为了那些所谓的好名声，你就不为你女儿的意愿，让她成为豪门联姻的牺牲品？住口！住口！你有什么不满的？这么多年，我供你吃，供你穿，为你起名师，把你送上世界级的音乐舞台，为你精挑细选的对象，你还有什么不满？是，我很感激你养育我、教育我，给了我生命。可我不是你炫耀的工具，更不是豪门的装饰品。我是个人，一个活生生的人。锦之，你为什么就不懂妈妈的苦心呢？啊，妈都是为你好呀，妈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啊，为我好。这就是你为我精心挑选的联姻对象，妈。如果你真的为我好，就让我解除婚约。解除婚约？不行！妈，徐锦之，我平日里是怎么教你的？啊，就为了这么点小事，就要闹着解除婚约？沈云城一边跟我定亲，一边和别的女人亲密。妈，你当真要让我嫁给这样一个男人吗？这男人嘛，总免不了一些逢场作戏。你才是未来的沈家主母，外面的女人再多，谁也比不上你的地位啊！说到底，你还是舍弃不了沈家主母的身份。你有没有哪怕为我考虑过一点点呢？我没有为你考虑啊！你天才钢琴少女的成绩，世家第一贵人的名声，这些都是怎么来的？这些都不是我想要的，是你逼我的。
我生的，你的命都是我给的。我只想让你听话一点，你为什么要反抗？妈，这一次我不会再乖乖听你的话了，我不会再当你手中的木偶，我一定要解除婚约，解除婚约。徐志，你太让妈妈失望了，妈妈为你做了这么多，你要是不听妈妈的话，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志志，你最乖了，对不对？你最听妈妈话了。妈妈的景致是从来不会反抗妈妈的啊！谁让你穿这个的？你的旗袍呢？这真是我穿旗袍了！喜欢穿旗袍的是徐景致，不是徐一华。不许你穿这个！你要穿旗袍！你要穿旗袍！我不喜欢！这么多年，我最难扮演的就是一个乖巧听话的女儿。我像是一个被你操控的木偶，无法逃离，无法挣脱。你每次都用自我伤害来让我产生愧疚。我这么做不但是为了你好，为我好，为我好，你总说为我好。你有没有问过我到底想要的是什么？你的为我好太沉重，让我爱不下去，恨不彻底，永远活在无尽的痛苦之中。永远活在无尽的痛苦之中。景致，你最乖了，你听妈妈话了，对不对？景致，景致，徐景致，妈，你是不是忘了你有2个女儿？你那个乖巧听话的女儿已经死掉了。徐景致是妈妈最骄傲的女儿，她不可以死，死的人是许一环。从今天起，你就是徐景致，听明白了吗？为什么？为什么？妈，我也是你的女儿啊！为什么？为什么死的人不是你？为什么？什么死的人不是你？为什么？该死！死的人该是你！许一欢，你早该认命的，你的人生只配在这黑暗牢笼中烂到死。My last favor, I'm breaking down. 무너져 내리고 어둠을 비추네. I'm breaking down. 기억 속에
事了，没事了，有我在，任何人都伤害不了你。沈燕，景之是妈妈最乖巧的女儿，是天才钢琴少女，是妈妈最骄傲的作品。伯母她……妈，我送你去医院好不好？景之是妈妈最骄傲的女儿。妈，你为什么不听话？为什么？我不是。我刚才看伯母太激动了，所以才……我送你们去医院。徐小姐，你母亲的病情越来越严重了，她不能再受刺激了。知道了。这些年究竟发生了什么？为什么你在许家过得这么压抑？江潮，调查一下这几年徐景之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我要知道他到底发生了什么。妈，你是不是忘了我有2个女儿？对了，再调查一下许家有没有另一个女儿。住进沈家，没错，你要学着做一名合格的豪门主母，还要尽快把你和云晨的婚期定下来。妈听说半月后就是沈云晨的生日，你要让他在生日宴上主动宣布婚期。住进沈家，这样也好，既可以避免母亲发病，我也可以伺机寻找机会解除婚约。哦，对，我现在就给沈夫人打电话。沈夫人，对，我是景之母亲，我想让景之住进沈家，跟云城培养感情。你知道的，我们景之最乖最听话了，她每天晚上9点就要回家，从来不在外面过夜，更不会跟别的男人有接触。麻烦你看好她，我怕她呀被人给带坏了。好好。你添麻烦了。景之，你要乖乖的啊，妈会让人看着你的。知道了，妈，景之最乖了。挣脱枷锁，打破牢笼，成为自己。许一欢，你可以做到。你要去哪儿？去你家和你大哥培养感情。你就算要去沈家，也得把伤口处理干净吧。你也不想让他们看到吧？一点小……别动，小伤也是伤。
过是手指红肿这点小伤，你就想偷懒？不许舔，给我弹！今天就算手指断，也要把这首曲子给我学会。想和我大哥解除婚约，还有其他办法，比如让沈云城身败名裂。你说的对，解除婚约的方法有很多种。徐锦之，利用我吧，利用我解除婚约，利用我，靠近我。沈燕，你会成为我手中最好用的刀吗？那就说定了，就定在半个月后云城的生日宴会上公布你们的婚期。都听伯母和云城的。笑，就对沈云城笑得这么好看，我让你利用我，又没让你勾引他。看似优秀谦逊不近女色，实则最爱乱搞的沈云城，小三上位还自诩正妻的沈夫人，还有看似风流成性却对沈家了如指掌的废物二少沈燕。搅浑这趟浑水，我才能更好脱身。时间不早了，锦之，我送你回去休息。好。那是谁的房间啊？哦，这是我二弟沈燕的房间，他整天流连于酒吧，夜不归宿。这个点儿还不知道在哪个女人怀抱里呢。放心，他不会打扰你休息的。锦之，你让我查的沈燕的资料我发给你了。沈燕常年在国外，目前能查到的资料有限，只是她似乎和 JS 有点关系。JS， 那个权势滔天、黑白两道通吃的神秘家族 JS， 沈燕居然和他们有关。锦之，你要小心一点。沈燕这次回国绝对没有这么简单。他母亲当年被逼得跳楼自杀，说不定他这次回来……无妨，刀要锋利些才好用。笑得这么勾人，一定是喜欢我。Your lips, they got me going half lips. You got me floating. Your lips, your lips, your lips. 三更半夜来我房间，你就不怕他们发现你？怕什么？我就是房间热水器坏了，
过来借用一下卫生间，你心虚什么？哦，热水器坏了是借口，我就是想念你的身体。徐锦之，你在玩火？你不敢。Oh, you're such a sucker if you think I wanna love you. Cause I just wanna go all night. And I don't need your number, I just want you undercover. So baby, come and blow my mind. Got me kinda twisted. Think you've got me now. 这是 Got 奖 me 励。 kinda twisted. Time is running out. 要是我说这些不够呢？我要更多沈云晨出轨的资料。上次那些视频还不够啊？不够。如果能让沈云晨搞出个私生子最好。你让我凭空给他变出一个私生子？你做不到，还是我给的筹码不够。徐锦之，你就仗着老子喜欢你是不是？答不答应？如你所愿。柳小姐，你怀孕了。真的？嗯。云城，我想见你，我有件很重要的事要告诉你。云城，云晨，这位小姐是？这位是我以前投资的一部电影的女主角刘白苏。你来找我有什么事情吗？项目出了些问题，我来找沈总聊聊。公事。云晨，来者是客，请柳小姐入座吧。请。你疯了？怕什么？他又看不见。Because you belong to me. One day you will know, no, no. Show you I can fall now. 你收敛一点。哎呀，你没事吧？哦，云晨，我上楼去换个衣服，你好好招待柳小姐。好。谁让你来沈家的？你怎么敢？哎呀，云城，不是你让我来的吗？你那么凶干嘛？我什么时候让你来沈家的？你是怎么做到的？一点黑客的小手段罢了。
云城，你先别生气。我呢，带来了一个好消息，我怀孕了。真的？柳白苏怀孕是真的？假的。真的？但是现在你还是收敛点比较好，小心被他看到。难道你不觉得这样更刺激？小妖精，还是你会玩。乖巧听话的沈家大小姐可不会喝酒。我乖不乖，你自己不清楚吗？这是奖励。那我还要谢谢女王陛下赏赐的吻哦。不用谢，这是你该得的。让客人久等，真是失礼了。锦芝，你来的正好，我们刚谈完事情，柳小姐正要离开。是吗？那我来的真是时候。柳小姐，明天是云城的生日宴，我给他准备了一个特别大的惊喜，想邀请你一起来见证。我们这 S 少主什么时候这么畏手畏脚了？喜欢就抢过来。抢？他有腿，我要他一步一步靠近我。感谢大家百忙当中来参加我的生日宴，在此我宣布，我和徐锦芝小姐的婚宴如期。各位，我为我亲爱的未婚夫沈云城精心准备了一份礼物，还请各位见证我们美好而浪漫的爱情。柳小姐，恭喜你如偿所愿。你什么意思啊？锦芝，别闹了。别着急，柳小姐，这份礼物也有你一份。怎么这样？你看看，哎呦，我这太可怜了呀！又投水又加刀的，真是。你这是捡到他也有条路啊！干得漂亮。徐锦芝，你故意的！你早就知道我和柳白素的事情了，故意在这场合爆出来，是吗？是又如何？好一个识大体的世家贵女！我原本以为你只是个听话的花瓶，没想到是只会咬人的兔子。沈云城，放手！我现在对你是越来越感兴趣了。
没事吧？云城，你有没有滚开！大哥，适可而止。这里有你什么事情？她是我的未婚妻。她马上就不是了，毕竟像你这样的人根本不配。她马上就不是了，毕竟像你这样的人根本不配。沈燕，你嘘！你想当着这么多宾客的面，展现出沈家大少最狰狞的嘴脸？锦之，乖乖听话，今天的事我不怪你。沈云晨，出轨有私生子的人是你。今天的事，我会如实告诉伯父和伯母，我们两家之间的婚约到此为止。你想退婚？各位，柳小姐跟沈大少郎才女貌，情投意合，两人已经有了爱情的结晶。我徐景之愿意成全二位，和沈云晨退婚。退婚？你当真愿意成全我和云长？薄酒一杯，祝二位长长久久。徐锦之，你什么意思？用祭奠死人的方式祝福自己的前未婚夫，这招高啊！云城还咒你，徐景之，你该不会是后悔了吧？柳小姐，我对回收垃圾不感兴趣。我对回收垃圾不感兴趣。徐锦之，沈氏大少搞出私生子，被当场退婚，这个新闻头条你觉得怎么样啊？不知道沈氏股价大跌的时候，你这个继承人的位置还坐得稳吗？想退婚？你做梦！云城，他都要和你退婚了，难道你还要非他不娶吗？那我怎么办？我们的孩子怎么办？你闭嘴！要不是因为你的事情，今天不会闹到这个地步。云城，都是因为我太爱你了，我不想我们的孩子一出生就是私生子。沈云城以后会有很多个孩子，但绝对不是现在，懂吗？知道了。这个孩子是我嫁入豪门的唯一筹码，绝对不能出问题。去哪儿？我送你。沈燕，我们的交易已经结束了。沈燕，我们的交易已经结束了。交易？你就这么定义我们之间的关系吗？你帮我拿证据助我退婚，我帮你搞出沈云城的名声，他继承人的位置岌岌可危，你也可以夺回沈氏。徐锦之，你这么着急跟我撇清关系吗？在你眼里，老子是什么死缠烂打的贱人吗？那你还不放手？下车。
叫你下车你就下车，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听话了？是你自己说的，你又不是什么贱人。老子认了。沈燕，我根本就不喜欢你。凌晨4点，我看见海棠花未眠，或许暗恋都藏在徐锦之，你说不喜欢就不喜欢，什么时候练的嘴这么硬？教教我。徐锦之，老子已经这么贱了，怎么就不能让让我？凌晨7点半风中间，说出那句可能没回应的早安。沈燕，沈燕，你给我打开！沈燕，沈燕，专心点儿，他看不到。专心点儿。他看不到。沈燕，沈燕，你出来！沈燕，沈燕，沈燕，你下来！你跟我扯上关系，你就不怕拿不回损失？不怕，所以你愿意跟我有更合法的关系吗？沈燕，我说了，我们的关系就只是……不是交易，是我心甘情愿。我们之间的关系，周大权从来都在意。你愿意让我待在你身边吗？我要是不愿意呢？你说，如果我现在把窗户降下来会怎样？沈燕，你开门！你无耻！这边也给你吹，什么时候等你气消了，我再带你走。我现在就要回家。遵命。要不要我陪你？我自己可以解决。喂，什么事？哥，我查到徐景之的资料了，我马上去。沈家继承人沈云城被曝有私生子，未婚妻当场退婚。据悉，此举令沈氏集团形象坍塌，股价大跌。站住！谁让你擅作主张退婚的？妈，是你自己说的，只要沈云晨他搞出私生……妈，我让你去沈家，是让你跟沈云城培养感情的，不是让你去退婚的。沈云晨他出轨在先，搞出私生子在后，难道这回他不该退吗？一个还没有出生的私生子，处理的就是，可你却偏偏在宴会上将此事闹大。石景之，你翅膀硬了，不听妈妈话了是吧？妈，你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了，婚约已经取消，我跟沈云晨不可能了。你这是要贱死我吗？妈，就当我求你了，不要再插手我的人生了，好不好？你以前很乖很听话的，说是谁？是谁带坏了你？妈，我没有。有。妈，你就在这里给我好好反省反省，什么时候学会乖乖听话了？什么时候再出来？妈，
你姐姐是天才钢琴少女，你一定可以的，对不对？妈，我不喜欢钢琴。住口！你明明最喜欢钢琴了，你今天乖乖在这里练琴，练不完我就出去。妈，妈。公司股价大跌，你看看，都是你干的好事儿。爸，这是个意外，我也没想到那个徐锦之乖乖女，她敢在宴会上退婚。你现在立刻去许家道歉，求得徐锦之的原谅，然后召开记者发布会，就说退婚一事是你们小夫妻吵架一时说的气话，当不得真。爸。好，我知道了。哥，这里是许小姐的所有资料，怎么突然想起来让我叫她许小姐了？你确定她所有资料都在这儿了？对，许小姐啊，跟传闻中一样优秀，从小品学兼优，乖巧听话，不愧是豪门世家第一贵女。那许家的另外一个女儿呢？许家另外一个女儿名为许一欢，是许锦之的双胞胎妹妹。她妹妹？双胞胎？对。据我调查，8年前许家低调的办过一场丧礼，据说是因为许一欢出车祸去世，然后许夫人一时接受不了，所以精神出现了问题。可奇怪的是，我并没有查到当年的车祸信息。锦之，徐锦之。妈，你是不是忘了你有2个女儿？继续查，我要许一欢更加具体的资料和照片。哥，还有一件事儿，我意外查到了许小姐的就诊记录，她似乎有很严重的抑郁症，常年吃药，好像还有自杀倾向。抑郁症？对。在这样压抑的环境下长大，每逢都是他坚强。哥，这么晚了去哪儿？去找他。你为什么不听话？为什么要退婚？你就在这里好好反省反省，什么时候学会乖乖听话，什么时候才能出来？沈云晨，你怎么来了？自然是来给我的未婚妻道歉的。我们已经退婚了。退婚？谁说的？我可不认。婚约是2家定下的，要解除婚约，必须经过2家的同意。更何况伯母也不希望你退婚吧？你是不想退婚，还是被逼的要来找我道歉求饶啊？你住口！沈氏股价大跌，董事会坐不住了吧？你继承人的位置，怕是岌岌可危吧？既然你清楚，那就乖乖的配合我参加3天后的发布会，承认退婚一事是你一时的气话。要是我说不呢？你以为利用沈烨找到我出轨的证据，你就可以毫无顾忌的解除婚约吗？徐锦之，你太天真了。你什么意思？你不过是豪门养出来的一只提线诺罢了，你敢反抗你母亲吗？你不怕她精神病发作吗？
徐锦之，你最好乖乖听话，毕竟你母亲的病可经不起一点刺激了。你就一点都不担心柳白苏和她肚子里的孩子吗？柳白苏算什么东西啊？只有你才配做我们沈家的主母。你还真是冷血。3天后我来接你。沈云辰来找你，他没伤害你吧？他要我3日后参加记者发布会，澄清退婚一事。他似乎有很严重的抑郁症，常年吃药，好像还有自杀倾向。跟我走。沈燕，你带我来这儿干什么？徐锦之，每个人都有一段至暗的时刻，总有一个人会把你拉出深渊。如果没有那个人，你就成为那个人。你想说什么？我知道，你在这条漆黑的路上走了很久很久，走到伤痕累累，筋疲力尽。可是没关系，你只要再坚持一下。徐锦之，不要怕，你只要再往前走一点点，你终究会打破枷锁，那些伤痕终究会化作一道道光，照亮你脚下的路。 보이지 않니 네가 그리웠던 네가 보고 싶어서 난 잊지 못해 널 향한 내 맘은 I love you I need姐姐，遇见奇迹的概率太小了。徐锦之，每个人都会有一段至暗时刻，总有人会把你拉出深渊。如果没有那个人，你就做那个人。无所谓，我会救自己千千万万次。柳小姐。 想要沈家主母的位置，就按我说的做。我凭什么听你的？你没有别的选择。如果你不想让沈云晨把你像垃圾一样丢掉，就听我的。我要怎么做？我要你在发布会当天，加快收购沈氏的计划，3天之内完成任务。沈云城那个狗男人，他居然把伯母邀请来发布会，他分明就是看伯母的病不能受刺激，来故意威胁你啊！我知道，他不会得逞的。母亲在，我不好主动出手，但我也不会乖乖任他宰割。 柳白素那边你都安排好了吗？放心吧，都安排好了。走吧，我们去看热闹。怎么还不来呀？来了！请问沈总，关于您私生活不检点，有私生子被退婚导致沈氏股价大跌这件事是否属实呢？这一切都是谣言。我和我的未婚妻 徐锦之小姐的感情很好，而且我们即将结婚。
请问许小姐，沈总出轨且有私生子一事是否属实？想想你的母亲，她在那边盯着呢，你也不想她受刺激病发吧？各位，关于此事，我和你们一样好奇，我也想听听沈云晨先生的解释。搞什么？沈总，请问这件事情你如何解释？关于私生子和出轨一事，纯属无稽之谈，请大家不要轻易相信谣言。快看，当红小花柳白素正在直播啊！我的天！没错，我肚子里的孩子就是沈云成的，他承诺他会娶我的。解释一下，沈总，怎么回事？解释一下到底怎么回事？你在直播间有他的主红。柳白素居然承认了，那不就是沈总在说谎？不可能，这不可能，他在说谎。我知道，他不会承认我和孩子的。事到如今，我活着也没意思了，我这就带着孩子去死。沈云晨，你这是要逼死他吗？这可是一尸两命啊！哎呀，大新闻，大新闻！沈总拒绝负责，居然还要逼死当红小花柳白素。我没有逼死他，我没有。闭嘴！你们几个胡说八道什么呢？他柳白素一个戏子，也敢妄想我的儿子？沈夫人这是瞧不起柳白素啊，怪不得逼柳白素跳楼呢。就是，他要死就死，关我们什么事儿？伯母，柳小姐怀的可是云晨的孩子啊！谁知道她怀的是哪个男人的野种？你怎么回事？不像你云城，反而听那个贱女人说话。妈，你别再说了。是你，这都是你做的吧？啊，沈云晨，我是很想相信你，但事实就摆在面前，不然你和柳小姐对峙一下。徐锦之，沈云晨，这一切都是你咎而自取。你个贱人，你敢害我！住手！沈嫣，又是你！哦，原来你们两个早就搞在一起了。你还要心情关心这个？沈云成，你一无所有。什么意思？哎，沈氏啊，被收购了。这不可能！你当我们沈氏是什么？就这么容易被收购吗？的确不容易。为了不伤及沈氏的基础，我们足足花了1个月的时间才收购成功。吹牛都不打草稿，我们沈氏可是得到了 GS 资金的支持，你说收购就收购，我不信。别人当然不行，但是站在你面前的正是我们的 GS 少主沈燕。沈燕，他就是沈燕，这么牛逼！少主，难怪他对沈家所有的事都了如指掌。这不可能！你说这个废物是 GS 的少主？我不信！沈远，引狼入室的滋味不好受吧？孽子！
你这个逆子！当初我妈不惜断绝跟家里的关系要嫁给你，你却跟这个女人早早的勾结在一起，不光抢公司，还想要害着你妈明明是跳楼自杀，是她自己撑住弱，关我们什么事？是吗？可惜我母亲的病早就已经好了，却被你骗上了顶楼，被你刺激精神病发跳楼自杀。不是我，不是我。来人，把沈夫人带去警局，就说她与14年前的旧案有关，涉嫌故意杀人，让他们好好查查。雪夜，你敢！不是，我不是我，老师，你快带走救我呀！妈！逆子，当初就该让你死在国外。沈远，这只是刚刚开始，我要你日日跪在我妈坟前，好好忏悔。爸，我们走。锦芝，周末你累了吧？我扶您回去休息吧。行，走。别喝了，今天我开心，我就要喝。因为解决了沈云成，因为我短暂的掌控了人生的掌控权。你说我今天做的棒不棒？棒，做得很好。跟你学的，抓住弱点，一击即中。那我教的这么好，有没有奖励啊？奖励。谁呀？我们以前是不是认识啊？你想起来了？否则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因为我爱你。爱我什么呀？爱我年轻貌美，还是乖巧听话？都不是，爱你的肆意，爱你自由，爱你伤痕累累，百折不挠，爱原本你的样子，而不是精雕细琢之后的你。爱你所示，而非爱你所愿。你要干什么？你个贱人！徐锦之给了你什么好处？你要背叛我？我都是为了我们的孩子。好啊，带他去医院，盯着他把孩子打了。不行，你不能这么做，那也是你的孩子啊！快去！是。岳成，沈燕、徐锦之，你们害得我失去一切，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们。行了，
来吃早饭。你还会做饭啊？10岁那年，我母亲刚去世，我就被沈远安改了名，丢到国外。那时候语言不通，身无分文，就学会了自己做饭。10岁的沈燕辛苦了，谢谢你让自己平安长大。这是给24岁的沈燕的拥抱。一路走来辛苦了，谢谢你从未放弃自己，也谢谢老天让我遇见你。应该是我谢谢你，谢谢你成为沈燕坚持下来的理由，谢谢老天再次让我遇见你。景之，你快回来，伯母很生气，我要顶不住了。好，我马上回来。我送你。真的不用我陪你进去吗？万一伯母责怪你。放心，我能解决。哦，对了，这个给你，这是青山疗养院的资料，里面有最好的环境和最专业的精神科医生，对伯母的病情有很大的帮助。想好了告诉我。我会看的。这个哪一般？你看这个怎么样？这个不错。景之回来了，快来看看这些照片。妈，这些照片是？这些都是妈妈给你物色的豪门世家的2代，你看看有没有喜欢的？妈，你这是做什么呀？那想让你在这里面选一个当未婚夫。妈，我才刚跟沈云成退婚，你就……沈云成在发布会上搞出私生子，他的妈妈还涉嫌故意杀人，跟那样的人联谊，这是丢了我们豪门世家的脸。妈，那个伯母可能是因为你昨天晚上夜不归宿有点生气，你和他好好沟通，他的病不能受刺激啊。那个伯母，我突然想起来我还有点事，我就先走了。景之，你看这个张家少爷怎么样？家世是比沈家差了一点。哎，还有这个李家小少爷。因为沈云成让你丢脸，所以你就开始物色其他男人了，是吗？你这是什么态度？别以为我不知道，昨天晚上夜不归宿就是跟沈燕在一起。是啊，我就是跟他在一起。所以呢？我不同意。发布会的事情就是你和他特意设计的，为了摆脱沈云成。妈，我错了，柳白苏是我让他去娶丫头，跟沈燕没有关系。一定是他挑唆你的，不然你一向乖巧懂事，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他没有教唆我，是我不想成为你手中的提线木偶了。可是我没想到，没有了沈云成，还有张少、李少，在你眼中，我的学识，我的名气，你精心培养的一切，都是用来豪门联姻的筹码，是吗？那明明都是为了你好呀！景之，你相信我，妈一定会为你挑选出来合适的未婚夫，让你成为人人羡慕的豪门主母。我不要成为豪门主母，我要做我自己。景之，你太单纯了，你可能不知道外面的人有多坏。就像那个沈燕，她带坏了你，你都不听妈妈的话了啊！你说她带坏我，我不这么觉得，是她给了我勇气，
要不是因为他，你怎么会跟妈妈对着干？你为我精心挑选的男人，哪一个家世比得过沈家？你甘心吗？你的女儿做不成人人艳羡的沈家主母了。徐锦之，你逼我练琴，逼我听话，就是为了让我成为豪门世家的花瓶，来满足你的虚荣心。你怎么能这么说妈妈呢？啊！妈妈做这一切，不就是为了你吗？沈氏已经易主，你明知道沈燕就是 JS 的少主，家境尊贵显赫，可你还是如此厌恶她，不是因为你怕她带坏我，而是因为你怕我为了她反抗你，脱离你的掌控，对吗？怕我为了她反抗你，脱离你的掌控，对吗？徐锦之，我在你身上付出了这么多心血，把你培养得如此优秀完美，难道要为了沈燕那个肆意妄为、不懂规矩的东西来反抗我吗？你错了。我不是为了沈燕而反抗你，是为了我自己。从今以后，我不会再听你的话，扮演别人的身份，我要为自己而活。不听妈妈的话，为什么？锦之，你小时候很乖的，最听妈妈话啊！你要是不听妈妈话，妈妈会生气的啊！妈，这么多年了，你该清醒了。你要是不喜欢这边上的男人，我可以再重新为你物色一批啊！只要你乖乖听话，这些人我一个都不要。锦之，你不听话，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还有什么意思？你清醒一点，你看着我，我不是徐锦之，我是许一欢。你是徐锦之，是锦之，你是妈妈的锦之，你是妈妈的锦之，你是妈妈的锦之。徐锦之早就死了。故事鲜艳。你太恶毒了，竟然敢诅咒自己的姐姐！妈，你清醒一点。锦之，你疼不疼啊？对不起，妈妈不是故意的，妈妈只是太生气了。对不起，不疼了。锦之，你是天底下最乖、最听话的女儿了。锦之是妈妈的骄傲，锦之最听妈妈话，对不对？不是徐锦之，不是。没有锦之，妈妈活不下去的啊！锦之最听话了，对不对？徐锦之会听话，徐一欢不会。没有徐一欢，只有徐锦之。你给我记住了，只有徐锦之，没有徐一欢，没有徐一欢，没有徐一欢。只有徐锦之，没有徐一欢，没有。病人根本没怀孕，做什么流产手术？没怀孕，不可能！上次检查你们明明是怀孕了的。那边精神科过去挂个号吧。这不可能！
谢谢啊。徐锦之，那另一个是谁？据您所说，病人已经出现了自杀倾向，说明药物已经控制不住他的病情了，他需要接受更专业的心理治疗。哥，查到许玉欢的照片和资料了。哥，你看，左边这张照片上是许玉欢。说起这位许玉欢小姐，肆意张扬的样子，倒像极了我们第一次见到徐锦之小姐的样子。你说，左边这张是许玉欢？是啊。我是许玉欢。什么？是许玉欢，不是徐锦之，是许玉欢。这怎么可能？走，去许家。去许家。徐锦之不是徐锦之，是许玉欢，这什么意思啊？柳小姐，请跟我们走一趟吧。沈少对你偏瘫怀孕这件事非常生气。放开我！放开我！哥，好像是许一欢的照片。你拿这些准备去做什么？夫人说这些没用了，让我拿去烧掉。烧掉？沈二少，来我许家有何贵干？许夫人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有没有考虑过她的感受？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你逼迫她以徐锦之的身份活着，让她成为你完美教育下的复制品。你拔掉她的刺，用自残禁锢她挣脱的勇气，用眼泪逼迫她乖乖听话，让她在声声啼血的求救声中逼她就范。你做这些的时候，可曾考虑过她也会痛？可曾考虑过她也会痛？住口！她是我的女儿，我爱着，我这么做都是为了她好。你的爱里镶着细长的刺，扎进她的肉里，让她遍体鳞伤。她不能纯粹的爱，也不能决绝的恨，她只能成为你的提线木偶，任你摆布。我是她的母亲，她的命都是我给的，我只是想让她听话一点。我有什么错吗？所以这就是你肆意伤害她的借口。她本可以不必乖乖听话，可以肆意妄为，自由自在，可以不用成为别人的复制品。你已经失去一个女儿了，你还想害死另一个吗？所以徐锦之去世了8年，而这8年来，许一欢一直用徐锦之的身份活着。你们家大小姐呢？大小姐一大早就出门了，到现在还没回来。哥，许小姐有抑郁症，不会想不开了吧？分头找到她立刻联系我。哥，当年沈夫人就是因为抑郁症发作跳楼自杀，如果许小姐也出事，少主他会疯的。调集京城所有能用的人，不惜一切代价，全力寻找许小姐的下落。别着急，排好队，大家都有。徐欢，千万不要有事啊！你的，谢谢。
徐玉欢，徐玉欢。四季偷偷藏你，我在无人处爱你。大雾散去人迹，皆知我爱你。穿过风雨，小心翼翼，害怕进入。幸好你没事，徐玉欢。你叫我什么？你是许一欢，不是徐锦之。你怎么知道？这个徐欢自由肆意，爱冒险，最讨厌钢琴，对吗？这是我母亲的平安扣，送给你。长大了，换我来保护你。你是送我这个手链的小男孩？是我，我很后悔。后悔？后悔没有早点找到你。所以你在第一次见我的时候就认出我来了？怪不得一副随时随地都要勾引我的样子。对不起，是我没有保护好你。这不是你的错，你不用道歉。徐一欢，你要往前走，不要成为过往的囚徒。它只是一个教训，不是无期徒刑，别让它困住你。沈燕，我一直都很好奇，我们都是被父母抛弃的人，你为什么可以一直这么洒脱？因为我从来不会对伤害我的人再抱有期待。不再有期待？徐一欢，你要知道，所有伤害你的人都是故意的。他在伤害你的时候已经权衡了利弊，他会不断的对比，最后选择伤害你，因为伤害你，他会获得最大的利益。你说的对。16岁的许一欢，谢谢你，辛苦了。谢谢你有坚持下来的勇气。这是给24岁许一欢的拥抱，辛苦了。谢谢你没有认命，谢谢你终于找回了自己。16岁的许玉欢很勇敢，24岁的许玉欢也是。夫人故意杀人的事情，证据凿，怕是难以逆转。沈燕抢走沈氏，害得我母亲入狱，我绝对不会放过她。
沈月，既然你让我失去一切，那我也让你好好尝一尝痛失所爱的滋味。放开我！放开我！我是沈云城的女人，你敢这么对我啊！医生说柳小姐根本没有怀孕。柳白素，你敢骗我？云城，你听我解释，我没有，是医生，他不知怎么的就误诊了，我真的没有骗你。你知不知道上一个骗我的人是什么下场啊？云城，我没有骗你，是徐简之，他骗你，他骗你。你说他骗我？他骗我什么？云城，你精心挑选的完美妻子根本不是什么钢琴天才徐锦之，她是徐艺欢。你说徐锦之其实是徐艺欢？我亲眼看到的。云城，你看看我，我才是真的爱你。徐锦之他骗你。你还知道什么？你一五一十的跟我说清楚。在医院，我亲眼看到有人递了张照片给他，看到之后就说徐锦之就是徐艺欢，然后拿着照片走了，是真的，我亲眼看到的。有意思，许家竟然藏着这么大一个秘密。去，把许夫人请过来一趟。是。就这么走了？好啦，我回去了。我看着你走。江潮，把宋金河带到蓝叶，我要知道当年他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我妈呢？哎，小姐，夫人一大早就出去了，现在还没回来。那你还不快去找？是。锦之，或者我该叫你易欢。沈凌晨，我妈呢？嬷嬷当然是在我这里做客。你放心，只要你乖乖听话，我是不会对她做什么的。我现在就过去。你们带我来这里干什么？我是什么都不会告诉你们的。宋小姐对我不必有这么大的敌意，我只是想知道，这些年许一欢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你都知道了？那你还问我干什么？许锦之的车祸和许一欢有关，不然为什么许夫人会这么折磨他？不是车祸。不是车祸，那是锦之姐，她是自杀。自杀？许夫人对锦之姐很严格，每天都逼迫她练琴，不允许她和任何人接触。锦之姐在成为爱乐乐团首席的那天晚上，就割腕自杀。许锦之自杀，许夫人却将所有的错归结于16岁的许一欢头上。锦之姐每天都在琴房里练琴，那个时候我和一欢已经很久没有见到她了，一欢也很内疚，
自己没有发现姐姐的状态不对，再加上那个时候许夫人被刺激，精神病发，所以许夫人接受不了自己害死徐景之的事实，也不肯承认自己的教育失败，便将所有的错归结到了易欢头上，还逼迫他以徐景之的身份活着。是。易欢只有每年出国参加比赛或者演出的时候，才能短暂的做回自己。你看到的那些照片，都是他那个时候拍的。这8年来，他是怎么坚持下来的？许夫人对许小姐未免太过狠心了些。易欢这些年过得很痛苦，也很压抑，能撑到现在很不容易。你一定要好好对她。放心，我不会再让任何人伤害她。哥，许小姐去了沈家，难道是沈云城？走。你现在已经成为整个上流圈子的笑话，我不会再让景之嫁给你，我会给她物色更优秀的未婚夫。许夫人，我想有必要提醒一下你，你精心培养徐锦之，不就是为了让他跟豪门联姻，以求获取利益最大化吗？你甚至不惜在他死后，让许一欢以他的身份继续活着。你胡说什么？我有没有胡说，你最清楚。毕竟徐锦之是被你逼死的，对吗？不，我不是，我没有。你害死徐锦之这个完美的作品，于是便复制出了许一欢，但可惜你还是失败了。你引以为傲的乖乖女根本就不听你的话。闭嘴！你闭嘴！锦之最乖，最听话了。对，就是这样。告诉你的女儿乖乖听话，成为我沈云城的妻子。对，我的锦之最听话了。妈，妈，沈云城，你到底要干什么？徐一欢，我不嫌弃你是个粗陋的复制品，我要你成为我沈云城的妻子。你明明知道我不是徐锦之，你为什么还要这么做？你都装了8年了，再装一辈子有什么难的？成为豪门的装饰品，这不是你最擅长的事情吗？听说你的母亲一旦发病，就喜欢自残。你说那把水果刀，它够不够锋利？不要，不，妈，不要，不，妈。许夫人，徐锦之已经死了，是被你逼死的。站在你面前的是沈云城。闭嘴！你不要胡说。妈，他是胡说的，你不要相信他。妈，锦之死了，锦之死了。对，是被你害死的。不要，不，啊！我逼死了锦之，我害死了他。我逼死了锦之，我害
我答应你，我答应你，有钱有你别再说了，我答应你，我什么都答应你。这才怪嘛！你躲什么？你躲什么？谁许你碰他的？妈，你的景致在这儿呢。我是景致，景致，你是妈妈的景致，你是妈妈最乖巧听话的女儿。景致不会死，景致不会死，不会死。我这个心情有必要吗？沈岩，你演的这么深情有必要吗？无论她是许一欢还是许锦之，都只会是我的妻子。找死！找死！许一欢是我捧在心尖上的女人，我不允许任何人动她。沈岩，跟你那早死的老妈一样深情，还是有什么用呢？让你得到沈氏有用吗？她许锦之只会是我的女人。许夫人，你甘心你精心培养的女儿就嫁给一个普通人吗？只有我才配得上她，你说对吗？对，我的景致那么乖巧听话，一定要成为豪门世家主母才行。锦之啊，快听话，到我身边来。我绝不会嫁给你。徐夫人，锦之又不乖不听话，你说怎么办啊？竟敢利用一个精神病人！锦之，你要乖，要听话啊，不然妈妈会死的。妈，你生病了，我带你去医院。你为什么不听话？因为他根本就不是徐锦之，他是徐一欢。是你恨不得他立马就去死的许一欢。徐夫人，他不是徐锦之，他是许一欢，许锦之死了。不是，锦之，你说句话。你不是许一欢，你是妈妈的锦之，对不对？死的人是许一欢，对不对？他不是徐锦之。我是徐锦之。妈，我是你的锦之啊！他在骗你，他不是徐锦之，他是许一欢。徐锦之死了。许一欢，许一欢，放开！你放开他！沈燕，我得不到的你也别想得到。去死吧！是的。妈，你没事。锦之，对，我是锦之嘛，我是锦之，我是锦之。不，你不是锦之。一欢，妈对不起你。
姐姐，走，去医院。这是我的2个女儿，左边叫徐锦之，她是天才钢琴少女，现在正在国外参加音乐比赛呢。那右边这个是谁呀？这是我的小女儿许艺欢，她呀调皮叛逆，最喜欢自由。那她现在在哪儿啊？也许在瑞士雪山，也许在冰岛看极光。她以前总说想去看看这个世界。日落在眼前，幻想过靠近你的画面，时光渐走远，慌乱过的执念。原来他都知道。放心吧，这里有最好的医生和环境，伯母的病一定能好起来的。叶华，往前走吧，去找回你停滞的尾巴。姐姐，你看，阳光很好，我也很好。就送到这儿吧。不跟他告别。这 S 的少主啊，最近动作可是大得很，不仅把沈云城和他后妈送进了监狱，还把他那个渣爹啊赶出了家门，日日跪在他母亲面前忏悔呢。像是他会做出来的事。我最近啊，可是听说他让江潮偷偷准备婚礼呢。你真的不考虑一下？因为我突然明白了，我存在这世上的意义，不是为了成为谁的女儿，成为谁的妻子。我首先是我自己，我想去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想去看看这个世界。好吧，一路顺风。徐欢，别回头，我怕你一回头，我就会舍不得放你走。沈烟，谢谢你。徐欢，我叫沈烟，不是厌恶的厌，是岁月远行舟的雁，我妈妈给我起的名字。下次见到我，你一定要记住。好。徐欢，别回头，放心大胆的往前走，哪怕土地再贫瘠，老子也给你种出花来。
啊！你不是爱他吗？你怎么忍心放他走啊？有些鸟是困不住的，它们身上的每一片羽毛都沾满了自由的光辉。我不能，也不愿成为它的枷锁。哥，你也太偏心许小姐了。JS 那边一大堆事你都不管，魂都要跟着许小姐飞走了。老子的心脏又不长中间，对她偏心点怎么了？别废话，拿来。哎，你刚刚不还说不能困住他吗？我不愿意成为他的锁链，但不代表我不想成为他的引航路线。我会站在他的每一个目的地，等他靠近我。你清高，还不是眼巴巴追上去？这恋爱啊，活该你们谈。你好，我叫沈燕，岁燕远行舟的燕，好久不见。你好，我叫许一欢，好久不见。每个人都有至暗时刻，总会有个人把你拉出深渊。如果没有那个人，你就做那个人。亲爱的女孩，愿我们都能打破桎梏，重塑自我，活成自己的光。